放生姜，嗯，这多放点生姜，生姜香。不要漏锅。我还没照油嘞。啊，照油，油，嗯，卤了有1两半油了，看。熟油要放多。啊，但是放你也这么多油啊，但是你也别放太多了，我放的多一点。这2斤肉了，昨天一个鸡蛋放里头，鲜鲜的。然后鸡蛋黄。啊，昨天刚好炸了剩鸡蛋，你不要放鸡蛋啊。嗯，为啥？放鸡蛋干啥？那你为啥放鸡蛋？呀，这昨天那个鸡蛋黄吃了，鸡蛋这放到那咋办？看，开始就打，主要是打旋儿，打旋儿打好长时间呢。再不行以后还得放点水嘞，我们来放点水，要有肉汤最好了。肉汤。肉汤放里头，咱们要放水把它打的。放进一些海水，这个戒指在手上剪，反正那个孩子我也不知道是谁，我只是想发个小财嘛。把它打上半个小时，全凭打。把搅旋拌好以后，就开始吃哪一个吃啥旋儿你拌啥旋儿。一会儿把黄瓜、蘑菇都把肉拿出来，主要是打旋儿。就这么搅，搅半小时。按照一个方向，不一定1半小时，10来分钟就行。按照这一个方。没听那个哪个小伙说他打的，他光打，他放点水，他不放油，他不香吗？你不放油光放水，那肉不香哈，要放油了。那个张秀丽放可多水呀，放可多那肉汤、骨头汤，把这搅圈打得稀的，才一放一清，包中都是肉丸。他肉少，他像这肉2斤肉，他都放4斤菜，我最多给你放1斤多菜吧，2根黄瓜1份，几个蘑菇1份，韭菜1份，西葫芦1份，白菜1份，给你包5、6种，是吧？你今天都包完？今天先包上，哎，赶包完把我累死呀！包一半嘛。啊。我今天就包个黄瓜、蘑菇、韭菜，是吧？3种就行了，累死我了。我剩上一半肉。是。